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阿帅同学。今天我要给大家演示一下，为什么出门现在一定要戴口罩，不戴口罩，一般人咳嗽，他的飞沫能传多少远？实验就是含一口水在嘴里，模拟咳嗽，看这个飞沫小水珠能传多远。好，让我们开始实验。好，让我们模拟一下这个飞沫能传多远。再来一次啊！好，我们来量一下啊。最远的飞沫这里达到了3.63米，好远啊！由此可以看出，不戴口罩，如果附近有人打喷嚏，那是多么危险的一件事情呀！戴上口罩可以有效地阻止飞沫。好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咱们下回再见哦，拜拜。